没什么感觉，我老家，老家那些那时候的差不多开始的看不起你们老国外国回来的，他说他在大陆比你活得还要好，赚的钱比你还要多，谁羡慕你？没人羡慕你，命是这样的，我也不会，我不会后悔的，命是这样的，没办法，但是我家里人比我更后悔。位于美国纽约皇后区中北部的法拉盛，被人认为更像是中国的一块飞地。流连于街边的中国美食，听着马尔的国语和广东话，你很难想象自己是在纽约。这片在七八十年代由台湾移民开垦的地区，九十年代以后吸引了大批留学生和华人新移民聚集，而传统的曼哈顿唐人街却由于治安、卫生等情况一直无法得到改善，走向没落。尤其在2011年911事件之后，有一定经济条件的华人纷纷迁出，部分搬到了法拉盛，从而让这里崛起成为纽约的第一大华埠。每天中午一点左右，家住纽约皇后区法拉盛的老林才会起床梳洗，吃早饭，准备出门。他现在在曼哈顿上西区经营着一间餐馆，通常是上午11:30开始营业。4年前，老林花了60多万美金，在法拉盛东南部这个还不错的高档小区，买下了这套2层小洋房，和家人们居住在此。来美国的时候，有想过自己在这边会买房子吗？那时候怎么想？那时候偷渡来的，那个时候住在什么地方？那就唐人街了，很小的吧，一个小房间，8个人住，一个人给100多块，就是上下铺吧，叫上下铺。在唐人街住了1年之后，老林就搬离了曼哈顿，到周边的亲戚家借宿。现在每天从家开车到曼哈顿他经营的餐馆，需要1个多小时。但是我跟你说，这个风气的，乡下那个有点华侨回去啊，说吹牛吹的，美国多好多好，遍地黄金。人家出国了回去都是讲好，没有讲坏的。因为那时候我还没结婚呢，单身嘛，很多人都出去了，家里的长辈会讲的嘛，在我父亲面前说，人家谁都出去，你家里这么多孩子，又不想不出去。那时候出国的是真的护照，是我们自己的护照，是做了什么马尔代夫劳务啊。终点转站的时候，我们跑到美国来的，就是他做个劳务护照下来，叫我们去深圳过关呢，去香港呢，住了1个礼拜，他舌头去签证，签完证，我们就可以直接坐飞机去玻利维亚。住了1个月之后，我们又转到是。坐大巴就坐阿根廷的了。阿根廷我们在那边差不多住了1个月，但是舌头正在搞了嘛，现在要搞点台湾人的证件嘛，就是把别人的护照相片拿下来贴我们下面进去的，换人头。从阿根廷，他那个舌头真的有 power 的。我们可以登机的时候不要检查了，就从后边先上去，先坐到飞机上面去，在巴西停一会儿就出了，就到美国了。我还算是幸运的，我十个月来的那些人呢，是坐什么坐船来的那些辛苦了。我来的时候，公海里面十几条船呢在排队上岸呢。老林的餐馆位于曼哈顿上西区，位置尚算优越，餐厅分地面和地下2层，老林负责的主要是下层的厨房和酒吧，上层的酒吧和寿司吧则由其他人经营。和不少初到纽约的偷渡客一样，厨房成为了老林到美国后的第一个工作场所。当时在付清了给舌头的3万美金偷渡费之后，老林几乎是身无分文，在朋友的介绍下到餐厅打工。根本我这是打杂的吧，而且这个叫打杂洗碗的，
最重的活、最垃圾活都给他做了，起码有11个才是。不过当时让老林最为难受的，并不是工作上的辛劳，而是因为偷渡引发的身份问题。在美国的华人圈里，一直有个公开的秘密，那就是政治庇护。如能取得美国的政治庇护，可以在美国合法的工作及居住，一年到期后能够申请美国的永久居留权及办理绿卡，5年之后能够申请美国的公民权。多年来，中国公民申请的政治庇护案件在各国移民中是最多的，而获得庇护的中国人数量也几乎每年都占到了获批外国人总数的1/4。老林最开始自然也是走的这条路。他有的政治庇护先有了一点点身份，算是一点点身份嘛，他可以做驾照、报税卡，可以开银行，我们来在这里目的就是要这些东西的嘛。但是最主要还是拿绿卡，绿卡是没什么机会的。我们因为单身来这里，政治庇护都是输的，你没有真凭实据的，那人家谁相信你？在美国，如果申请政治庇护失败，就会转入移民法庭，申请人等于进入了递解出境的司法程序。老林当初就背上了法官发出的递解令。递解令就是你政治庇护输掉了，他就法庭判你自动离籍。你说 OK， 我自动离籍，他就问你了，我现在把你送回去还是你自动离籍？我们当然说我自动离籍，我家里还有东西，什么后面事还没办完呢，办完你出去了就不回去了，就是黑点，这是黑的吧？那是上庭的，请律师的吧？请律师，在美国上庭啊，比在大陆吃饭还要多了，什么都要上庭。我就是这个递解令搞了我10几年了，拿的先拿掉。外卖来说70%吧，大部分都是他的，70多的。昨天电话坏掉的吧，没有人，我是自己来送，来不及我办一下了。以前我是送外卖的嘛，所以我懂得送外卖先办一下吧。如果不懂送外卖也没办法办到送的。送外卖，那餐馆来说送外卖是最轻松的，因为他可以到外面去透透气了。你留位。我第一年就是骑脚踏车了，送了1年了。第二年就开始送外卖了吗？当时送外卖的工资加小费，差不多1个月2000美金，对老林来说已经算是不错的收入了。在送了10多年的外卖之后，老林积攒了一笔钱，把自己打工的餐厅顶了下来，自己当上了老板。因为为什么来这里的？为什么这么多福州人来这里？首先就是美国，你回那些华侨回去那些，哇，就是在我们那里乡下，就是哇，这个比较地位比较高一点的，这个反正华侨的啊，你就是没钱，他也不会说，就是说也觉得你很有钱，因为你是华侨，就好像我来美国之后啊，我老爸人家面子就高了，哎，华侨的老爸就类似这样子的吧。瞧吧，瞧吧。美国没有算什么老板，美国老板跟打工是一样的，是等于杂工的嘛。我们这老板就等于打杂一样的。想回去？我回去没身份怎么回去？你偷渡来这里就为了什么？为了这好的生活的嘛？我要比你没。回去也给人家看得起吧，你这样回去人家谁看得起你啊？你不敢出去了。到美国的第3年，老林就和在业余学校补习时认识的一位女同学相恋并结婚。因为太太有永久居留的合法身份，所以老林也有了申请绿卡的资格。而在拿到绿卡5年之后，老林申请加入了美国国籍。2008年，
在美国待了近16年之后，老林才第一次回到了家乡福建长乐。没什么感觉，我老家，老家的现在那时候的差不多开始的看不起你们老国外国回来的，他说他在大陆比你活得还要好，赚的钱比你还要多，谁羡慕你？没人羡慕你，命是这样的，我不会后悔，命是这样的，没办法，但是我家里人比我更后悔。